这个决定更是获得了所有黑丹一族族人的认同。他们迫不及待地表达了自己的想法后，很快的，整个黑丹一族，哪怕是那些奄奄一息的族人，也都挣扎着嘶喊出来：“让他走，我们惹不起他，让他赶快离开，让他走吧，只要他肯走，一切条件都答应。”这片世界是残扇上那位仙界的主宰遗留的生死道源演化出来，某种程度上，此地的黑丹一族，他们就是这世界的意志，而他们的念头一旦联合在一起后，形成的力量，就连气灵童子也都无法干扰。此刻，这残扇化作的童子，在亲眼目睹了这3个月的所有事情后，他整个人提前黑丹族人一步，已经抓狂崩溃了。他发现自己还是小看了这个白小纯，他没有想到，这个白小纯不但做人无耻，炼丹居然也这么无耻。他发誓，这是他悠久的岁月里遇到的唯一一个无耻到了极致的存在。尤其是当他感受到了黑丹一族的屈服后，这童子震惊了。你们可是连主宰都赞叹绝不屈服的黑丹一族啊！可现在，你们居然屈服了！童子要哭了。他本打算是要将白小纯困在这里1万年，可如今来看，就算是黑丹一族不屈服，怕是用不了几年，这片世界就完了。此刻，童子哪怕再不甘心，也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黑丹一族达成一致后，正沉浸在炼丹中的白小纯，还没等反应过来，身体就瞬间模糊，直至消失在了这片世界里。我不甘心！气灵化作的童子咬牙切齿，发出怒吼。他心底的委屈，他的郁闷，此刻已经要爆了。无耻的白小纯，你这么卑鄙的家伙，居然叫白小纯！你对不起你的名字，你应该姓黑，你应该叫大巫，该死的黑大巫！下一次，等我苏醒后，我一定要弄死你，弄死你，弄死你！气灵童子神色扭曲，整个人已经癫狂了。而此刻，在30关外的山谷上，随着白小纯身影的出现，他自己也都愣了一下。我怎么出来了？白小纯诧异的挠了挠头，赶紧去看储物袋，随即很是遗憾，在第30关内，他虽执着炼丹的意外，可还是有那么几次成功炼制出了丹药。可惜此刻一检查，那些丹药都不在。这么来看，我是通过了第30关。白小纯想了想后，叹了口气。他觉得在那30关里有那么多的同道之人，大家没事斗斗丹，挺愉悦开心的。此刻被这么突然的传送出来，他还有些舍不得。那里太适合炼丹了，而且是主宰意志演化的虚幻世界，我炼起丹来毫不顾忌，毫无负担。这才是我追求的啊！不行，我要看看能不能回去。白小纯想了想，尝试再次进入这第30关。可这一次，他身体刚一踏入30关，就立刻感受到了这世界内传来的一股强烈到了极致的排斥。任凭白小纯如何挣扎，也都无济于事，被生生的轰了出去。30关内，所有的黑丹一族此刻眼看苍穹波纹回荡，吓得简直要再次崩溃了。直到发现那在他们眼中的怪丹狂魔无法降临，才纷纷松了一口大气，一个个激动振奋的欢呼起来，还有不少热泪盈眶，更有一些取出了锣鼓，高兴的敲打起来。他终于离开了，再也进不来了。苍穹有眼，这样的狂魔还是让他去祸害别人吧。我们黑丹一族这么老实善良，我们是好人，好人不该被欺负。梦啊，这几个月对我来说不堪回首，我决定了，以后再也不炼怪丹了。我发誓，从此以后我只炼解丹。在这整个黑丹一族都欢呼激动时，白小纯在外界的山谷上很是郁闷，琢磨了片刻，白小纯叹了口气：罢了，等我有一天成为了这扇子的主人，我再进去找他们继续斗丹。白小纯长舒一口气，他觉得自己在这残扇上的时间太久了，也不知道永恒大陆上有没有出现什么变故。此刻身体一晃，正要回归，可就在这时，白小纯忽然身体一震，猛地抬头，直勾勾地看向扇子外。原本漆黑的星空中，此刻随着扇子的高速前行，而距离扇子越来越近的一座巨大的宫殿。这宫殿漂浮在星空中，残破无比，可却透出一股浩瀚之意，隐隐散出蓝色的光芒。第1125集太古魂。白小纯顿时神情一凝，内心却极不平静。他在这残扇上时间虽不是很多，可之前闯关卡的间隙中，也时常遥望这片漆黑的星空。从一开始的好奇，逐渐的已经有了一些麻木。实在是这片所谓的星空，根本就没有什么星辰，都是一片黑暗，如同是房间里吹灭了烛火一样，漆黑无比的同时，也安静的让人觉得可怕。更是没有任何的漂浮之物，如同一片平静的黑海。而如今，这散发微弱蓝光的宫殿，就好似一颗星星，突然的出现在了星空内。更是成为了白小纯如今目中的唯一，这岂能不让他心神震动？此刻更是一晃之下，直接就到了残扇的边缘，站在那里，他死死地盯着那向着残扇越来越近的巨大宫殿。随着宫殿的靠近，白小纯也慢慢看得更为清晰。准确地说，这只是一个巨大的宫殿群中的一角而已，本身也残破不堪，远看还好，近看的话，似乎一个撞击就会崩溃的样子。且上面都是一些黑色的血液，不知什么原因，虽已经干枯，可却没有消失，似代表了曾经的某个岁月里，在这宫殿群中发生的一场灭世浩劫。看了半晌，
白小纯呼吸微微急促，他虽有冲动要出去看看究竟，可谨慎的性格让他立刻就打消了这个危险的念头。实在是对他而言，星空陌生，在这陌生的黑暗里，一个发光的宫殿，其本身就存在了诡异。只是若这么放弃，白小纯也觉得有些可惜，说不定里面有什么好东西。白小纯迟疑了一下，低头看了看残扇，又抬头看了看越来越近的宫殿，目光一闪后，他想到了一个办法。这宫殿一看就不是很结实的样子，比不过我这主宰至宝。白小纯嘀咕了几句后，立刻就展开自己所掌握的对于这残扇而言近乎30%的权限之力。毕竟此刻的他已经走过了30关，对于这残扇不说完全操控，可控制其细微调整一下方向，还是可以做到的。此刻随着白小纯神识的散开，立刻这扇子就猛地震动了一下。好在那欺凌童子再次沉睡了，否则的话，白小纯也很难如此轻易就将残扇轨迹改动。这改动虽轻微，可却直接影响了方向，使得这扇子原本应该是与那宫殿擦肩而过，可现在却是直奔宫殿而去。可就在这残扇方向调整的刹那，白小纯目不转睛看去的瞬间，忽然的那平静的宫殿猛地一震，其上的蓝光刹那收缩后，又向外大范围的扩散开来。更是在这扩散中，那蓝光居然高高升起，赫然化作了一个头生双脚的虚幻头颅，样子狰狞，向着白小纯以及残扇发出无声的咆哮。更有一股太古的神圣之力，赫然间就从这虚幻的头颅内爆发出来，扩散四方。太古魂！白小纯瞪大了眼，失声惊呼。若是换了其他人，或许认不出来，可白小纯身为天品炼魂师，他练过的魂数量多得他自己都记不清了。此刻一眼就认出，这宫殿外蓝光形成的头颅正是一尊太古魂。可以想象，曾经有一位太古强者在这宫殿内死亡，而因这宫殿的特殊，又或者是其他的原因，这位强者虽死，可魂却被留了下来，与这宫殿融合在了一起。从某种程度上说，他虽失去了神智，虽已经成为亡魂，但却还是存在的。甚至之所以之前散出蓝光，显然这是一个陷阱。若是白小纯莽撞地进入这宫殿，必定会遭受这太古魂的攻击。此刻因残扇的撞击之势，使得这太古魂不得不提前暴露出来。此刻太古魂咆哮一出，哪怕星空也都起了波纹，似无形的冲击直奔残扇而来。白小纯面色一变，马上后退。与此同时，这波纹瞬间临近后，直接就轰在了残扇上。可白小纯立刻就惊喜地发现，这残扇竟毫发无损，速度不但没有减少，反倒是因对方的主动攻击，似引起了这至宝的反震之力。一股比太古魂散出的波纹更加狂暴的波动，随着残扇光芒一闪，骤然而出，其威力之大，让白小纯也都倒吸口气。他甚至在这反震中感受到了一丝超越了太古的至高无上之力，那是白小纯从未接触过的主宰之力。这波动一出，星空似都震动，那宫殿上的蓝色头颅更是目中露出骇然，立刻就要后退，可还是晚了一步。瞬间，从残扇上散出的蕴含了一丝主宰之力的波动，就直接的轰击在了这宫殿上。这巨大的宫殿猛地一震，好似被静止在了星空中一样。甚至在白小纯的无法置信与惊呼下，他看到这宫殿竟出现了扭曲，最终居然化作了一道光，直奔残扇而来，好似被生生的抓来一般。双方刹那碰触后，没有任何碰撞的声响，那宫殿化作的光全消失了。白小纯气息微微一滞，他隐隐有了答案。此刻猛地转头看向残扇时，他额头开始冒汗。他发现自己还是小看了主宰至宝的可怕之处，因为在这残扇的扇面上，原本只是一座山，一条河，河里有一条船，船上有人下棋。可现在在这河流上，竟多出了一座宫殿，它竟变成了一张画，成为了扇面的一部分。白小纯睁大了眼，脑海有些嗡鸣，实在是这一切超出了他的想象。半晌之后，白小纯才勉强的接受了此事。意识到这宫殿成为了扇面的一部分后，他的脸也垮了下来。我还打算去看看有没有什么宝贝，就算是没有宝贝，有一个太古魂也是好事啊。可却被这扇子给吃了。白小纯愁眉苦脸，颇有一种吃了亏的感觉。不甘心之下，白小纯盯着扇面上的宫殿，展开神识，运用自己掌握的3成权限，看看能不能将这宫殿取出来。随着他神识的扩散，顿时这扇面的河水原本是静止的，但突然间就流动了一下，有那么一滴河水直接飞出，直奔宫殿而去。在碰触这宫殿后，宫殿蓝光猛地闪耀，其内传出一声不甘心的嘶吼。而在这嘶吼下，那蓝光竟被这一滴河水直接笼罩，如同熔断撕扯一般，生生的撕下了3成。被水滴笼罩后，一晃之后出现时，居然在了白小纯的手中。白小纯心脏疯狂跳动，呆呆地看着自己手中此刻漂浮的一滴河水。这河水内蕴含了一团带着狂暴之意的蓝光，那蓝光里赫然有一个缩小了很多的狰狞虚幻头颅，任凭这头颅如何挣扎，也都无法冲出水滴的笼罩。而其内散出的气息虽微弱不少，但的的确确正是太古魂。只不过这太古魂的量只有正常魂的3成而已。可对白小纯而言，这一切足够了。居然可以这样！
白小纯舔着嘴唇，双眼冒光，半晌之后仰天大笑起来。我喜欢不吃独食的好扇子。白小纯振奋无比，他此刻也明白了，这扇子极为强悍，可以吸收很多事物，而一旦被其吸收后，自己的权限有多大，就可以获得几成。想象自己有一天可以完全掌控这扇子后，在这星空中横扫八方，搜刮一切的画面后，白小纯更为激动。他再一次觉得这扇子实在是太值了。不行，回去休息后，我要继续闯关。白小纯精神抖擞，美滋滋的将那太古魂收好后，一晃之下选择了回归。刚刚回到第二仙域北部的云海州密室内，白小纯的神识才散开，立刻就感受到了大天师那里。在察觉自己归来后，急匆匆赶来的身影。出了什么事？白小纯顿时一惊。第1126集中了。白小纯不能不惊，盖因这云海州的发展已经成为了重中之重，对于整个永恒仙域的通天世界之人来说，如同是一处圣地。只要这里不到，就仿佛是一面旗帜，代表着通天世界众人心中的希望。白小纯的心脏不由得加速跳动了几下，神识散开，横扫大半个云海州后，发现一切如常，他立刻狐疑起来，站起身，一步走出，出现时已在了大殿内，几乎是刚一出现，大殿外就传来大天师急促中带着焦急的声音：“司徒求见天尊，有大事禀告。”大天师的声音带着凝重，更有一丝微不可察的颤抖，似乎是遇到了极大的事情一样。这就让白小纯更惊疑了，右手抬起一挥，顿时大殿门打开，大天师立刻迈步匆匆走入大殿后，似乎因过于焦虑，都忘记了去拜见白小纯，上前立刻就急声开口：“天尊，大事不好，我云海州有巨大危机，无法化解，用不了多久，我们之前所奠定的一切基础都将付之东流，甚至引发圣皇朝的全面压制。”大天师急的额头都开始冒汗了，似乎这段时间随着白小纯的失踪，他与巨鬼王又无法改变一些状况。如今已到了10万火急的关头，在白小纯的印象里，除了当年葵黄城要被攻陷时，大天师有过如此神情，在之后就始终是平静如水。可如今这表情再现，白小纯内心顿时咯噔一声。出了什么事？白小纯赶紧问道。天尊大人，如今的云海州炼灵已成特色，名气传遍天下，可却如同一块肥肉，被圣皇朝虎视眈眈。那圣皇更是老谋深算，之前看似妥协，可实际上这分明是在等待。只要等到我们成长到了一定程度后，他必定前来收割。大天师悲呼一声。白小纯听到这里也吸了口气，这件事他之前考虑过，所以才在闯关上如此卖力，想的就是尽快提升自己。这几个月摆在我们面前的只有一条路，这条路若不走，则寸步难行；若走下去，就必然会有圣皇朝收割的那一天。尤其是最近老夫观察圣皇颁布的一系列旨意，分明已有了动手之心啊！时间怕来不及了。大天师焦急无比。白小纯听到这里也面色一变，除非是天尊你这里能在半年内晋升太古，否则的话，我们唯一的办法就是用最快的速度，两条路同时进行才可。只有在邪皇朝那里也打开局面，使得圣皇顾忌更多，我们才可在夹缝中生存啊！可邪皇朝那里，我们根本就没有办法去接触，尤其是北部区域的邪皇朝之州，哪怕我们的炼灵对他们而言也都是好事，可偏偏此事根本就行不通。邪皇朝封锁严密，老夫与巨鬼这段时间已经发愁到了极致。天尊，怎么办啊？大天师就差捶胸了，此刻声音也都带着无奈与茫然。白小纯这里听到这番话语，先是紧张，后来一听只是要打通与邪皇朝的关系，顿时轻松了一些。虽心底还是对于与公孙婉接触有些迟疑，可还是点头开口：“这件事啊，你吓死我了！这才多大点事，不就是邪皇朝吗？我这就去找公孙婉，和他商量一下。”不对啊！白小纯刚说到这里，忽然反应过来，也正是在这时，大天师干咳一声，之前的所有焦急一扫而空，神色肃然，向着白小纯抱拳一拜：“天尊之词，言出法随，还望天尊尽快去与鬼母天尊沟通双方开放贸易之事，最好是与鬼母天尊多多接触，若能私交升华，更进一步，说不定我通天世界有可能再多一位天尊，如能成为天尊之妻，那就更好了。天尊刚刚出关，可休息一番，老夫不打扰了，告退。”大天师快速开口，说完嘿嘿一声，低着头急速的倒退，眨眼就消失在了大殿内，只留下白小纯一个人站在那里，目瞪口呆看着大天师消失的背影。半晌之后，白小纯猛地瞪眼：“司徒你个老家伙，你坑我！”白小纯有心发怒，可却怒不起来。此刻他也看出来了，云海州根本就没什么大事，之前大天师说的那些都是危言耸听而已，其目的就是要让白小纯与公孙婉多多接触。显然是大天师那里这段时间听说了白小纯与公孙婉之间的暧昧，以其老奸巨猾的性格，还有对白小纯的了解，心知肚明，若是好好开口，白小纯这里必定推脱。实在是白小纯对于见公孙婉心底也发怵，而大天师又对将公孙婉拉入通天世界有着强烈的渴望，毕竟有2位天尊的话，
通天世界在这永恒仙域也将更不一样，话语权更大。另外，也的确如其所说，云海州的炼灵不能只对圣皇朝开放，哪怕圣皇不悦，哪怕愤怒，云海州也要与邪皇朝建立贸易。如此一来，才可在夹缝中生存，才是最安全的。否则的话，之前看似的安全，也只是镜花水月而已。这一点，大天师说的倒也是正确的，只不过他在危机到来的时间上模糊了一些而已。白小纯刚才没反应过来，此刻一想就彻底明白。对于大天师的这点小心思，他哭笑不得，心底发愁。实在是若有可能，他根本就不想再去找公孙婉了。每次去都要拍几下，白小纯叹了口气，他很担心这么拍下去，早晚有一天拍出大事。只是如今在大天师的小伎俩下，自己都已经夸下海口。白小纯叹了口气，抬头看了看北部，最后只能硬着头皮挪移而去。云海州距离公孙婉所在州的行宫，对于寻常修士而言，怕是一辈子都无法横跨。可对白小纯来说，只是几个时辰的时间。即便是封锁的阵法，不死境下，也都在白小纯面前形同虚设。当他到了公孙婉的行宫时，天色已黄昏。白小纯愁眉苦脸的迟疑了半晌，还没等他决定怎么进去，怎么开口时，行宫内传来公孙婉甜腻的声音：“小哥哥，这么晚你怎么又来了？莫非这一次是真的想要在这里过夜不成？”这声音甜甜的，很是动听，可落在白小纯耳中，他立刻就心头发颤。实在是如今的他，对于公孙婉很是了解，知道对方似乎有两种性格，一个是表露在外的称呼自己小哥哥，另一个则是泼辣无比，出手就是杀招。以前的他不这样，难道是因为与鬼母融合后出现的副作用？白小纯有些头大，他可不敢如第一次那样去说出愿意留夜的话语。此刻干咳中，让自己的声音低沉的开口：“婉儿，别闹了，我这次有正事。”正事？你第一次来，让我帮你说谎，污蔑一个半神，说的也是正事。第二次在云海州边界强行占我一州，说的也是正事。行宫内传出公孙婉娇笑的声音，只是这声音里却带着一丝怒意。怎么的，这一次连进门都不敢了？堂堂魁祖，堂堂天尊，就这么点胆量？哦，对了，我忘记了，你怕鬼。公孙婉的声音再次传出时，也飘忽起来，四周瞬间阴森，行宫内更有一丝丝鬼影出没。这一切让白小纯更为头痛的同时，也觉得有些奇怪。按照道理，他有轮回过去金沙手锏在，对方似乎不应该愿意让自己靠近才对。莫非有诈？白小纯立刻警惕，装模作样的长叹一声，眼巴巴地看着行宫，无奈地开口：“我说婉儿，你是故意的吧？故意激怒我，让我进去，然后等着我施展轮回过去金拍过去。”白小纯说完，立刻就做出防护的姿态。按照他的想法，自己这么一开口，对方必定被挑衅的冲出，与自己大打一架才对。可很快的，白小纯就愣住了。他发现行宫内的公孙婉居然沉默了。不会吧？难道被我说中了？白小纯吸了口气，睁大了眼。第1127集，周大师。白小纯眨了眨眼，心跳莫名的加速了一些。他觉得有些不可思议，实在是他自己也搞不懂，为什么对这个公孙婉施展了轮回过去经后，此女居然会出现那么奇怪的反应？难道说我自创的这个神通有什么致命的破绽？白小纯立刻紧张。实际上这件事情他早就觉得匪夷所思了。每次一想到若是轮回过去经具备了这种让人目瞪口呆的特殊作用，一旦传出去，怕是名气都有损，他就觉得整个人都有些不好了。我要创造的可是大神通、大术法呀！白小纯深吸口气，不愿去深思这个问题。他琢磨着更大的可能性是与公孙婉的记忆有关。一定是这样，我白小纯为人正直，创造的功法自然是堂堂正正，岂能这么歪门邪道？白小纯安慰自己一番，又看向公孙婉的行宫，心底也在迟疑要不要进去时，行宫的大门竟无声无息的自行开启。白小纯呼吸顿时急促，看了看行宫大门，又看了看天色，心底更为纠结。最终他长叹一声：“罢了罢了，为了云海州的千万子民，为了我通天世界的所有人们，我白小纯又岂能在意自己的得失？”白小纯狠狠一咬牙，大有一种豁出去的感觉，神色凝重，步伐沉重，一步步向着行宫走去。心底深处更是产生了一股悲壮之意，渐渐地走入行宫，看到了在那行宫深处坐在那里穿着一身粉色宫装、面无表情的公孙婉。似乎这一刻的公孙婉与之前开口说出小哥哥时已不是同一人。他冷冷地盯着白小纯，目中深处带着一抹寒芒。除非你能永远使用你那卑鄙的术法，否则的话，只要你再对本宫用一次，我立刻发动北部所有力量灭你云海州。公孙婉缓缓开口，声音低沉，瞬间就让白小纯目中寒芒一闪，更是修为运转。实在是这一刻的公孙婉给白小纯的感觉似是曾经的鬼母。你可以怀疑本宫的坚定，也可以去尝试一下看看。公孙婉目光依旧冰寒，可那语气内蕴含的果决，好似斩钉切铁。白小纯皱起眉头，实在是眼前的公孙婉与鬼母太像了，让他忍不住去怀疑，
这公孙婉融合了鬼母后，是不是真的出了什么问题？在他感觉对方的性格似也变得有些陌生了。不过对于这种冰冷性格的，我还是有些办法。当年宋君婉与周子墨，一个个都很冷漠。白小纯眨了眨眼后，神色瞬间肃然无比。看了眼公孙婉，他慢慢的背起了手，一股铁血之意在其身上轰鸣爆发。随着爆发，他整个人的气势也都与之前不同，目光深沉的同时，声音也带着一抹天尊的至高无上之意，在这行宫内回荡。你的确可以发动北部之力灭我云海州，可白某当年上世半神就能请你一次，如今你说我能不能做到再请你第二次？不等公孙婉开口，白小纯话语再次传出。而白某今天来此，不是与公孙婉你争执这些没用的话题。我云海州炼灵冠绝天下，圣皇朝内已声名赫赫，你北部数州对于炼灵一样有所需要，只不过之前我云海州封锁，使得你北部之修无法接触。今天白某是准备开放云海州与你商谈，并非是来恳求与哀求，所以你的姿态也不要太过。白小纯言辞如同利剑，将自己的需求改变换成了是公孙婉的需求。这番话语一出，公孙婉目光更为犀利。笑话，你拿了我手中一州，居然还这么一副好似施舍般的姿态。白小纯，你莫非羞坏了脑袋？公孙婉冷笑，你也不用在意云海一州的得失，你的确是失了一州，可我还给你远远超出一州收益的炼灵贸易。白小纯立刻开口，声音带着某种笃定之意。贸易？你云海州是被我北部封锁，并非如你所说封锁我们。这贸易对你云海州有大用，可对本宫没有半点作用。公孙婉语气依旧冰寒。没有作用？公孙婉，你如今不受邪皇信任，与其说是自行来了此地，不如说是边缘化在此。而白某处境与你相差不多，这一点我们有相似之处。我不相信你不想破局，否则的话，你也不会来势汹汹的镇守北部。而我有更好的办法，可以让我们各自达成自己的腾飞目的。你我的合作才是首选。开放贸易，让北部5州内有我云海州的炼灵之地，一方面可提升你北部战力，另一方面更可获得大量收益。如此一来，北部安稳后，甚至我可以让你成为云海州在邪皇朝的唯一权限者，整个邪皇朝的炼灵都由你手中把控。如此合作，如此诚意，公孙婉，你告诉我，你有什么道理拒绝？白小纯话语不断，一句句说出的同时，公孙婉那里也目中露出思索。实在是白小纯的说法的确符合他的需要，而云海州的炼灵发展，他自然看在眼中，尤其是白小纯最后的提议，对他来说利益之大无法形容，甚至更可改变他在邪皇朝的地位。这一切都让公孙婉这里不得不冷静下来，开始仔细思索白小纯所说的贸易之事。而他虽一眼就看出白小纯刻意的颠倒与扭曲需求，不过身为天尊，这些事情哪怕看透，可若真的有利益，那么一切并非不可谈。白小纯眼看公孙婉开始思索，心底也松了口气，更有一些庆幸。他琢磨着，还是这个样子的公孙婉比较理智，容易沟通。此事本宫需仔细衡量一二，明天给你答复。半晌后，公孙婉抬起头的向着白小纯开口。白小纯眼睛一亮，知道此事成功的可能极大，也明白对方需要判断思索，能告诉自己明天有答复，已经是很有诚意了。时间短暂，白某也就不回云海州了，在此地城池内等待明日清晨再来打扰。白小纯点了点头，正要告辞离去，公孙婉目光一闪，右手抬起一挥，顿时从行宫内就走出一个貌美的侍女。这侍女快步走来，向着公孙婉一拜：“青儿，通天王远来是客，你将其安排好。”说完，公孙婉起身一晃，消失在了原地。白小纯摸了摸鼻子，虽说这个样子的公孙婉适合谈事，可他心底还是觉得称呼自己小哥哥时的他，虽有些不讲道理，可还是让人怀念。不行，以后尽可能的远离这公孙婉，他性格变化太大了。白小纯赶紧打消自己怀念的想法，看了看身边的那叫做青儿的小丫头，这小丫头俏丽无比，看起来似秀色可餐的样子。青儿被白小纯目光一扫，有些害怕，赶紧欠身一拜，引领白小纯离开了行宫，走在了行宫旁的客居阁楼。公孙婉的行宫是在一座山峰上，站在那里向下一看，就可看到下方此州的大城。那城池是所在州的第一大城，与云海城的规模相当。此刻虽是黄昏，可看去也都极为热闹，熙熙攘攘，人群不少。眼看白小纯目光看向城池，青儿一边带着白小纯去阁楼休息，一边忍不住好奇的多看了白小纯几眼，似欲言又止，直至将白小纯带到了阁楼后，白小纯笑了笑，看向青儿：“有什么要问我的吗？”听到白小纯的话语，青儿深吸口气，忍不住问了起来：“大人身为通天世界第一强者，传说更是第一炼灵大师，青儿对于炼灵很好奇，也看到过几次，很神秘玄妙的样子，都说炼灵需通天世界血脉才可，这是真的吗？你见过炼灵？”白小纯闻言问了一句：“是啊，城池内的周大师名气之大，仅次于通天王您了。他每次炼灵
我只要有时间就会去看。青儿点头，目中掩饰不住的露出崇拜之意，似对于炼灵师很是崇敬。周大师，白小纯一怔，第1128集，吓到了。是啊，这位周大师可厉害了，想必天尊大人一定听说过他的名字。青儿一提起周大师，顿时美目内就露出崇敬之意，似乎在他的心目中，这位周大师的炼灵之法足以震动八方。传说这位周大师当初在通天世界时，就是万万人之上的炼灵强者，所过之处，无数通天世界之人都对其尊敬无比，甚至通天世界本身的世界规则都对其很是照顾，哪怕世界崩溃，可他却毫发无损。不仅仅是这样，更为神奇的是他的炼灵之力在来到永恒仙域后更为强大了。我还听说这位周大师有一个爱人，他这一生都是为了要寻找其爱人。还有啊，我亲眼看到他炼灵时，就连天地都为之色变，风云逆转，挥手间好似牵引世界，成就炼灵之宝。一说起这位周大师，青儿顿时嘴就停不下来的样子，目中的神采越来越强烈，隐隐的白小纯都看出了爱慕之意在其眸中闪动。白小纯立刻就好奇了，而更让他感兴趣的是，这青儿身为邪皇朝的修士，居然对于炼灵师如此崇拜，这一点让白小纯感觉有些不可思议。和你一样的对于炼灵感兴趣之人多吗？白小纯忍不住问了一句。多呀，如今炼灵师的地位极高，在我们邪皇朝，炼灵师虽不多，可任何一个只要站出来，都会被人追捧。这炼灵实在是玄妙无比，前所未有，能化腐朽为神奇。可惜我不是通天血脉之人，否则的话，我也一定要去学习炼灵之法。不过我已经想好了，以后寻找道侣，一定要找一位炼灵师。青儿说到这里，小脸有些发红。白小纯深吸口气，心底此刻很是震撼。他觉得自己在闭关前，似乎炼灵师还没有这么受人追捧，可没想到，只是几个月小半年的时间，居然变成了这个样子。虽然当初大天师曾提过要以云海州为基础，抬高整个通天世界炼灵师的地位，可他也太厉害了，这么短的时间，居然就做到了这一点。白小纯觉得惊奇，看着青儿那泛红的小脸，心底也泛起一些得意。不过他也想到了，此地修士之所以如此，是因与云海州接壤的缘故。若是换了其他仙域，怕是效果上没有此地这么显著。可这是一个好的开始，白小纯心情立刻大好。尤其是对于这种心向炼灵师的永恒仙域修士，白小纯觉得如果能再多一些，那就更完美了。想到这里，白小纯也对那位神秘的周大师起了兴趣。他琢磨着，此人在这里的炼灵，对于提高炼灵师的地位也起到了不小的作用，心底也升起了要去见一见此人的想法。青儿，你说的这位周大师，或许我曾见过，不如你带我去看看。白小纯笑道。一听白小纯的话语，青儿立刻眼睛一亮。实际上，若非公孙婉召唤他来安排白小纯的起居，他原本的计划就是今天进城去看周大师炼灵的。好啊，正好今天是那位周大师公开炼灵的日子，天尊大人既然感兴趣，青儿给你带路。青儿赶紧点头，心底雀跃。这单纯的样子让白小纯忽然觉得，永恒仙域的修士也并非人人都是不可理喻与凶残。就这样，在白小纯的提议后，青儿兴奋地带着白小纯离开了行宫，直奔山下的城池。而她身为鬼母天尊的侍女，进出城池自然拥有特权。不过白小纯也不想露出自己的身份，毕竟这里是邪皇朝的领地，所以在他的施法下，进入城池之事，除了公孙婉儿有所察觉外，其他人毫不知晓。走在城池街头，此刻虽是黄昏，可城池内依旧是熙熙攘攘，极为热闹。这里面绝大多数实际上都是原本此州的修真家族，对他们来说，邪皇朝也好，圣皇朝也罢，没有太大的区别，毕竟他们世世代代都是居住在这里。所以哪怕如今是邪皇朝统治此地，可他们的生活与修炼没有太大的变化。同时还有部分修士，则是鬼母天尊从另外的仙域迁移而来，目的就是让邪皇朝能够在这圣皇朝第二仙域的北部彻底扎根。故而这里热闹非凡，四周的店铺也都开张，来来往往，进进出出，时而还有笑声、吆喝声从远处传来。甚至有那么一瞬，白小纯都感觉分不清邪皇朝与圣皇朝的区别了。走在人群内，耳边虽传来热闹之声，可白小纯的心却慢慢平静下来。他想到了通天世界，想到了宗门，想到了帽山下的村庄旁也有一个镇子，那里每到年关的时候也很是热闹。青儿没有注意到白小纯的恍惚，他对这里轻车熟路，此刻引路带着白小纯在这城池内走了几条小路后，出现在了一处广场上。这广场的右侧有一座4星修建出的府邸，门外竟有数百人汇聚在那里，一个个虽交头接耳，可声音都很小，目中大都带着期待，看向府邸的大门。这府邸的大门敞开，能看到其内的殿中也有数十人，一个个带着恭敬站立，相互排队的同时，他们的目光与门外众人一同，都看向此刻在那殿内的上首处盘膝打坐的一位中年男子。这中年男子穿着道袍，有些消瘦，可目中却炯炯有神，整个人看起来仙风道骨，
此刻正向着其面前一位抱拳的半神强者缓缓点头。明明只是元婴后期的修为，可他面前的那位半神，无论是姿态还是神态，竟都很是客气。此刻正拱手开口：“周大师，李某的这把飞剑，之前在邪皇城时已炼灵了3次，可找遍了整个邪皇朝，也都找不到能将其炼灵4次者，还请周大师出手，帮我炼灵第4次，一切条件都好说。”那位周大师神色淡然，脸上似笑非笑，看了眼前的半神强者一眼。邪皇朝的张大师周某，就算是远在这里，也都听说过，他若出手，第4次炼灵还是可以做到的。张大师神龙剑手不见尾，在下没有遇到。那位半神有些尴尬，此刻深吸口气，再次向着面前的这位周大师一拜，更是传音一番，似在许诺报酬。半晌后，这位周大师才点了点头。罢了，将你那飞剑拿来，周某先看一看。半神强者顿时振奋，立刻取出一把赤色的飞剑。这位周大师接过飞剑，低头打量时，也正是青儿带着白小纯。到了大门外的一刻，哪怕没有进门，但以白小纯的修为，他的目光一眼就穿透人群，直接看到了殿内装模作样的周大师。在看到此人的一瞬，白小纯眨了眨眼，嘴角露出一丝莫名的微笑。大人，他就是周大师了，我们这里的第一炼灵师，特别厉害。大人一定在通天世界见过周大师吧？可惜没人知道他的名字。他曾说过，只有当有一天他找到了自己失踪的爱人时，他才会告诉世人他的名字。青儿看向周大师时，目中神采更多。认识。白小纯听到青儿的话语，神色浮现怪异，干咳一声，点了点头。或许是四周人的交头接耳都是轻微的，使得白小纯的咳嗽声略微的大了那么一点点，传入到了殿内。虽更轻微，可还是让这位周大师皱了皱眉。他以往炼灵需要的是绝对的安静，这是他的规矩。此刻皱起眉头后，周大师的目光从手中的赤色飞剑上抬起，带着不悦看向大门外，一眼就看到了站在那里的青儿。看到青儿后，周大师心底一荡，他早就看出了此女对自己的好感，此刻脸上也露出笑容，目光顺便的就落在了站在青儿身边的白小纯身上。在看到白小纯的一瞬，这位周大师的眼睛猛地睁大，身体猛地一颤，脑海更是嗡了一声，好似傻眼了。第1129集，回家。白周大师呼吸顿时极不平静，眼珠子似都要掉下来，内心更是掀起惊涛骇浪，脑海的嗡鸣声好似声声天雷滚过。而周大师的神色变化以及这与往常截然不同的样子，立刻就让四周众人吃了一惊，尤其是那位半神强者更是面色一变，同样转头看向门外。在看到了白小纯后，他也倒吸口气，显然是认出了白小纯的身份。可四周的其他人乃至门外众人，他们不认识白小纯，此刻注意到周大师的异常，纷纷诧异，低声议论道：“周大师怎么了？从来没见过周大师这个样子啊！”白小纯身边的青儿也都愣了一下，还没等他反应过来，殿内的周大师猛地就从座椅上跳了起来，手中的飞剑更是一把扔掉，整个人不说连滚带爬，可也是狼狈无比，用最快的速度直接就冲了出去。在四周众人的目瞪口呆下，周大师的速度爆发，呼啸间就直接冲到了白小纯的面前，扑通一声，竟直接跪在了白小纯前方，一把就抱住白小纯的大腿，眼泪如瀑布一样顿时流下，声音也都歇斯底里，似激动到了极致，回荡四方。主人啊，一心想死你了！主人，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苍天有眼，竟让一心有再看到您老人家的这一天。周大师，正是周一星。这声音激昂中带着无比的诚挚，可却让四周所有人全部在听清后倒吸口气，一个个目中无法置信的齐齐看向白小纯。周大师的主人？天哪，周大师都这么厉害了，他的主人岂不是更为强悍？此人是谁？我怎么觉得有些眼熟？四周众人纷纷心惊的同时，青儿也呆愣住了。他之前嘴上虽说白小纯是第一炼灵师，可心底中始终觉得他喜欢的这位周大师才是隐居的炼灵绝世之人。可如今眼前这一切让他的脑海立刻就混乱起来，一时半会都有些无法接受，实在是这一幕的信息太大了。周大师的主人青儿喃喃的同时，周一星内心此刻颤抖无比，更是紧张害怕。实际上他早就知道云海州的事情，更是知道白小纯、巨鬼王与大天师在那里，可他舍不得在这里的生活，舍不得在这里那种被人追捧的好日子。之前纠结再三，还是没有想好要不要去投奔白小纯，但如今他知道自己已经不需要纠结了。白小纯的出现让他彻底的明白自己的好日子要到头了。此刻他担心的是自己距离这么近，居然都没主动去的行为会引起白小纯的不悦。若是换了其他人不悦，周一星根本就不在乎，但他可是亲眼看到了白小纯当初在蛮荒的种种手段与崛起，无论是祸乱魁皇朝，还是自身成为天品炼魂师，又或者弟子成为明皇，再还有拿下红尘女，这一切的一切都使得他对于白小纯的敬畏已经是刻入骨髓烙印灵魂深处。此刻之所以那么夸张的拜见他，的目的就是要自污的同时让自己看起来可怜一些，希望这白小纯能看在以前的情分上，
别去找我的麻烦。周一星心底已经开始流泪，此刻眼巴巴的可怜兮兮的望着白小纯。主人，你都不知道啊，我等了你好久，我做梦都在想，你能出现在我的面前，那该多好啊！主人，一心想你啊。周一星眼看白小纯始终笑眯眯的样子，心底一颤，再次扯着嗓子开口。白小纯眨了眨眼，自从方才看到了周一星后，以他对此人的了解，立刻就明白这家伙是享受在这里的生活，不太愿意去云海州吃苦。而对方如今这么夸张的拜见，白小纯更是清清楚楚，这是周一星在害怕了。不过周一星还是想错了，经历了这么多事情后的白小纯，对于通天世界众人的想法也都有所判断。他明白，随着与永恒仙域的融合，怕是如周一星这样的人会越来越多。有些事情，白小纯不愿强求，只要彼此不是仇人，而对方能生活得更好，这本就是白小纯不变的初衷。尤其是此刻眼看周一星自污，白小纯心底一叹，深吸口气后，他修为轰然间直接就爆发开来，随着其修为的扩散，好似有风暴，直接就在这城池内滔天而起。掀起的冲击更是让四周所有人都倒吸口气，神色狂变，齐齐后退。更有人直接就感受到了这修为波动内的天尊气息，失声惊呼：“天尊！他是白小纯，通天王白小纯！天啊，原来周大师的主人居然是天尊！”这气息的扩散，修为风暴的爆发，立刻就让四周所有人心神狂震的同时，对于周一星那里再没有了丝毫轻视，反倒有了一种羡慕之意。有主人虽被人不齿，可若其主人是天尊，则这种不齿，太多的人希望能去感同身受一下。此刻这里众人就是如此心思，一个个呼吸急促中，羡慕之意更为明显。而看向周一星时，尊重之意、敬畏之意也都比曾经更多。而白小纯的作秀没有结束，他猛地上前，一把就扶起了发懵的周一星。一星，我以前就和你说了，我们是道友，是朋友，不是主仆。我知道你感恩，但以后千万不要再如此了。看到你在这里过得好，我也为你开心。白小纯扶起周一星后，温和的笑着开口，他的声音蕴含修为，好似春风拂过大地。其他人听到后什么样子，周一星不知道，可他知道此刻的自己，在看到白小纯爆发修为来抬高自己，在听到白小纯用言辞来免去自己的一切自污，甚至使得自己的名气不但没有受损，反倒收获更大时，周一星的心颤抖了。他的眼睛瞬间就有些湿润，心底深处更是升起惭愧。他知道自己的心思瞒不过白小纯，可他没想到的是，白小纯不但没有去责怪，更是来主动成全自己。这一切使得周一星他张开口想要说些什么，可却一句话也说不出来。一星，炼灵是我通天世界独有之法，希望在你这里也能开创一番局面。永远不要忘记，任何时候我都是你的后盾。好了，我也走了。若有时间，一星你可来云海州，大家叙叙旧。白小纯拍了拍周一星的肩膀，笑了笑后，转身一晃，向着远处走去。青儿兀自有些发懵，看了看待在那里的周一星，又看了看白小纯，迟疑了一下后，赶紧向着白小纯跑去。至于周一星，他呆呆地站在那里，望着白小纯的背影渐渐远去，他的身体越发颤抖。白小纯的做法、言辞，这一切让周一星这里的惭愧越来越多。到了最后，眼看白小纯的身影就要消失时，周一星狠狠一咬牙，目中露出果断。他直接就斩断了对此地的一切留恋，斩断了自己贪恋的享受。此刻一晃之下，直奔白小纯。主人，等等我，我要去云海州。周一星声音传出时，白小纯脚步一顿，转头看向急速靠近的周一星，也看到了周一星目中的坚定。白小纯笑了，没有再去过多的言辞，而是点了点头。欢迎你回家。回家，周一星身体再次一震，喃喃这两个字后，他的脸上露出了笑容，那笑容很干净，很认真。回家。第1130集，妖孽，你们走开。这一次对于周一星来说意义很不一样，他之前对白小纯的印象也发生了改变，对于云海州更是升起了希望。哪怕在留恋外面的风景，也都是独自一人，就算是享受了生活，可夜深人静时，那种放眼看去只有自己来自通天世界的陌生感，也依旧是让他时常唏嘘感慨。可现在那一句回家，好似将周一星的心神震晃起来。他跟随在白小纯身后，与青儿一起越走越远。曾经白小纯一直认为周一星就是自己的幸运星一样，事实也的确如此。随着周一星的回归，第二天清晨时与公孙婉的商谈竟也顺利无比，不但开放了贸易，更是允许云海州在北部邪皇朝的几个州内各自都设立一个炼灵的分部。虽一切的掌控都在公孙婉手里，且分走了不少的利润，可同样的根基还是在云海州的同时，更是为云海州开启了另一片天地。或许刚开始这优势还不是很明显，可随着不断的贸易加深，很快的将会为云海州多开辟出一条道路，使得云海州能真正意义上按照大天师的规划，在夹缝中屹立不倒。处理完了所有的事情，白小纯心满意足，他觉得自己这一次赚了，不但与公孙婉达成了贸易，
更是把周一星给带了回来。在这满足中，白小纯与周一星回到了云海州。出来云海州的周一星对于这里的一切都很是新奇，尤其是在到了云海州的主城后，他甚至看到了几个曾经在蛮荒的故人，彼此见面后都很是惊喜。白小纯眼看如此，知道周一星刚刚到来，有太多的朋友重逢，于是也就没有打扰，独自回到了府邸后，将大天师召唤过来。一看到大天师，白小纯就得意将自己的战果说了出来，可大天师却眉头微微一皱，直至当白小纯都说完后，他终于忍不住问了一句：“和公孙婉之间呢，有什么进展？你昨天夜里没住在公孙婉的行宫？进展？这个应该是有一点点吧，我怎么可能住在他的行宫里？我是住在城中。”白小纯有些头痛，他知道大天师的意思，可这种事白小纯实在是发愁，不知道该怎么去与公孙婉有进展。听到白小纯的回答，大天师长叹一声，实际上他让白小纯去找公孙婉，其目的根本就不是贸易，这种对双方互利的事情，他算准了公孙婉绝不会拒绝。他的想法是让白小纯与公孙婉之间多一些暧昧，如果能在行宫内居住一晚，那么他就可以暗中传出风声，让那公孙婉在邪皇朝里更加被排斥。同时他还准备了一系列计划，心底有60%把握，最终让公孙婉被白小纯拿下，然后再生下个一男半女，就可让白小纯的根基在这永恒仙域更为牢固。可如今一切计划都准备好了，可白小纯这里居然如此不争气。如果换了在蛮荒的时候，大天师早就怒了，甚至有可能直接出手压着白小纯去完成这个计划。可如今二人身份早已逆转，虽不是主仆，可也是君臣之分，所以大天师这里只能叹息，脑海快速转动，琢磨着如何能根据白小纯的行事风格，再定制一个符合其性格的计划，顺理成疾、水到渠成的拿下公孙婉。而这种计划的改变最是耗费心神。大天师这里揉了揉眉心，苦笑的离开，脑子里在不断的琢磨办法。如果公孙婉知道在云海州有这么一个老狐狸在不断的算计他，怕是会立刻杀来，不死不休。白小纯眼看大天师走了，也松了口气。大天师的心思他明白，知道对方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通天世界的崛起，为了自己地位的稳固，可他心底还是觉得怪怪的，实在是这种事情他还有些不太适应。罢了，这种事我还是别去操心了，如今最重要的还是让自己修为提高。白小纯将烦恼从脑海里驱散，深吸口气后回到了密室内。他知道如今想要修为提高，最好的办法就是残善的奖励。之前30关过去时，他就获得了不少的丹药奖励，更是将前30关搜刮一番。尤其是想到自己收获的太古魂后，白小纯更是精神抖擞，心念一动，身影消失，出现时移在了星空的残扇上。想到自己之前从残扇画上获得了太古残魂的事情，白小纯有心尝试一下能不能获得其他物品，但却失败。虽有遗憾，可白小纯没有浪费时间，立刻就开始了疯狂的闯关。虽难度加大了不少，可白小纯喜欢总结，喜欢思考，一次失败就2次，2次失败就3次。终于在过去了几个月后，他从31关踏入到了39关内。只是这39关却成为了白小纯的噩梦。那是一处粉色的天地，苍穹是粉色的，大地也是粉色的，四周更是充满了粉色的雾气。在这粉色中，白小纯刚一出现，就看到了从那雾气里居然出现了一个妙曼的身影，若隐若现，凹凸有致，充满了诱惑的同时，在另一处方向的雾气里再次出现了第2道身影，随后第3道、第4道、第5道。短短的几个呼吸的时间中，在白小纯的四周雾气内赫然出现了上百身姿妙曼的女子。这些女子无论哪一个都是绝美非凡，甚至某种程度上比之宋君婉与红尘女更为惊艳绝伦，因为在她们的身上多出了一丝虚幻的不真实的感觉，而这种似真似幻的气息就使得这些女子在魅力上难以形容。她们并非呆滞，而是在雾气内相互追逐，时而有银铃般的笑声传出，无论是那动人的身姿，还是这动人的声音，无不形成了强烈无比的吸引。甚至此地这粉色的雾气也都能引动修士的，使得其意志变得不稳，呼吸也都会慢慢急促。白小纯在感受到了此地雾气后，在看到了四周的身影后，他顿时就睁大了眼。天哪，这是什么关？白小纯浑身一抖的瞬间，四周那些雾气内的女子竟慢慢的靠近了。随着她们模样的清晰，随着她们美眸内的神采波动，那种诱惑更为强烈起来。白小纯目光一闪，身体立刻退后，右手掐诀一挥之下，神通扩散。可他的术法回荡八方，竟对这些女子没有丝毫作用，反倒引起众女的笑声传出，甚至更有一些迈步间直接就出现在了白小纯的身侧，舔着嘴唇轻咬手指向他靠近。妖孽，走开！白小纯低吼一声，他算是看出来了，这一关度过的关键就是要抵抗住这里的磨练。太小看我白小纯了，这一关对我来说简单的不得了。白小纯冷笑一声，后退时直接取出了分手丹，扔在了口中后，他的目光顿时冰冷，索性站在那里，任由四周越来越多的女子不断的靠近后，在他的身上抚摸起来。
可这些都无法让白小纯动容，只是他坚持了不到1炷香的时间。忽然的，在远处的雾气内再次出现了一个女子的身影，随着出现，她竟开始起舞。与此同时，在白小纯四周的那些女子也都翩翩起舞。这舞姿似带着某种无法形容的奇异之力，甚至隐隐的好似蕴含了某种大道一般。在舞动的刹那，白小纯就心神狂震，甚至分手丹也都在这一刻如被化解。天哪，这是什么舞？第1131集，魅后，这是魅魔舞。39关半空中，气灵童子的身影幻化出来，他咬牙切齿，冷冷地盯着白小纯。实际上这一次他早就醒了，只不过之前的几关，他觉得就算是难度增大了，怕是也困不住这无耻的白小纯。而这第39关就是他等待已久的，在他看来最有可能成功的关卡。39关考验的就是一个人的意志。要知道，意志分为很多，有人的或许能在利益面前毫不动摇，可以在天才地宝面前也都看都不看一眼，可在这中却还是会深陷其内。反之也是如此，七情六欲，除非是全部斩断之人，否则的话，在这39关内总会承受其考验。而那些出现在白小纯四周的女子，实际上只是魂影，只不过在生死道元下才真实显露而已。她们来自于一个文明世界，那是在星空并非漆黑，在大浩劫没有降临前，于星空内极为强悍的母系世界，其名魅族。这魅族善于侵略，往往入侵了一个世界后，杀光所有的女性，掠夺所有的男修，日夜折磨，只为这些男修在死亡前生命凝聚的魂种，这将是魅族繁衍的重要之物。而在魅族中，会慢慢自然形成魅后，一旦有了魅后，魅族的实力立刻就堪称无限的攀升。而魅后的一举一动，对于所有生命而言，都存在了来自其本能中根本就无法被压抑的蜥蜴。此刻在这39关，那最后出现的看不到面孔，只能看到轮廓的身影，正是魅后。他的出现顿时就让白小纯这里全身狂震，哪怕分手丹吞下，竟也都压制不了太久。眼看白小纯面色变化，半空中的童子顿时激动了，他的目中露出强烈的期待。这里是他等待了很久的关卡，他相信这一次一定能让白小纯绝望。只要你沦陷了一次，我就有办法让你沦陷无数次，直至永久的沉浸在这里。当你有一天清醒时，也将是你彻彻底底的形神俱灭之时。童子仰天大笑，有了之前黑丹一族的教训后，他对白小纯已经不再轻视。此地原本是不应该出现魅后的，可他还是为了防止意外，调整了难度，且直接就是调整到了最高的程度。甚至他还不放心，拼得着下一次多沉睡几个月作为代价，使得这39关的难度在原本就是极致的程度上再次提高了一些。如此一来，白小纯这里的压制已经无法持续时，他四周的所有翩翩起舞的女子，忽然之间全部身体一晃，竟在眨眼中纷纷成为了魅后。顿时那种消磨意志之力，一瞬间就爆发了数百倍之多，使得这片世界的粉色雾气也都立刻翻滚，好似一看不见的冲击，直接就轰在了白小纯身上。白小纯的眼睛瞬间就赤红，喘息粗重到了极限，心脏的跳动好似要从胸口蹦出来。他的身体颤抖中，用仅存的一些意识，将口袋里几乎全部的分手丹都拿了出来，统统吞下后，这才在好似置身火炉中找到了一丝清凉之意。天哪，这里太难了！白小纯呼吸急促，他能感受到四周这些女子影响的似乎是自己的魂，那种从灵魂深处被勾起的，如同温火，在自己体内无时无刻不在燃烧。若烈火也就罢了，来得快去得也快，可偏偏就是这种温火，几乎不会消散一般的不断的累积，而一旦松懈，就好似灵魂堕落，心神都会在瞬间沉沦。此事的后果让白小纯这里也都心惊肉跳，他有心退出传送离去，可却面色一变的发现，那种无法被传送的情况再次出现。该死，一定又是那个欺凌在捣鬼！白小纯心底焦急，尤其是他察觉到自己吞噬分手丹后，好不容易获得的那一丝清凉之意，此刻也都快速的消散时，白小纯更急了。作用于魂，此地本是虚幻，那么这些女子的身影，极有可能本身也属于魂的一种。白小纯红着眼，猛地看向四周，凭着他天品炼魂师的直觉与细微的观察，他心底有70%肯定自己的判断。既然是魂，就总会有办法解决。白小纯知道时间紧迫，狠狠咬牙一拍储物袋，直接就取出了聚魂丹，猛地扔出。随着砰砰之声回荡，那些聚魂丹一一碎开，可形成的对魂的吸撤之力刚开始还有些作用，使得那些魅后纷纷被牵扯。可很快的，随着他们一个个目中闪烁，口中传出奇异之音，竟抵抗了聚魂丹的吸扯。这一幕让白小纯内心咯噔一声的同时，也立刻对于自己之前的判断更为确定，的确是魂。白小纯狠狠咬了一下舌头，让自己已经出现昏沉的头脑借助剧痛再清醒一些时，右手从储物袋内立刻就取出了一张面具。这面具正是他在蛮荒时可幻化出任何面孔的宝物。当初在蛮荒，一旦戴上，可于无数魂的面前好似消失一般。此刻白小纯也是急的没有什么办法，立刻就取出戴在脸上。
几乎在这面具戴上的瞬间，四周的所有魅后女子，她们的舞姿纷纷一顿，一个个目中露出疑惑，似失去了对白小纯的感应。白小纯内心狂喜，赶紧后退。可他明白，这面具虽能隐藏身影，可自己只要在这里就要受到影响。只不过如今并非焦点，自己坚持的时间能更长一些罢了。实际上也的确如此，那些魅后女子找不到白小纯，可半空中的气灵童子，他看得一清二楚，由他在操控指引。很快的，那些魅后女子重新起舞，那种影响灵魂的波动再一次扩散开来。可惜没时间炼丹，也没有足够多的材料，否则的话，可以炼制出更强的聚魂丹，说不定有效。白小纯脑海急速转动各种念头，想要找出一个办法化解此关危机。可此的限制太多，难度又太大，白小纯绞尽脑汁也没想到什么有效的办法。眼看随着四周魅后女子的舞动，那种影响灵魂的波动，使得白小纯这里内心的清凉正在急速的散去，体内的火热不断的攀升，呼吸又开始急促起来，甚至他咬舌间，剧痛也都无法让他清晰多少。该死的，恶人自有恶人磨，不就是些焰魂吗？大不了我将北脉大剑里的那老鬼放出来，让他去对付这些他的同类。白小纯也是病急乱投医，此刻在意识即将呈现的瞬间，直接就取出了北脉大剑，神识轰然就融入其内。眨眼间，曾经属于鬼母的旗幡中的那准太古的老鬼，其身影就直接出现在了白小纯的面前。老鬼白小纯刚要开口去交代，甚至都想好了付出一些代价，可他话语还没等说完，那鬼脸在出现后，原本是茫然的，可瞬间其全身就猛地一抖，眼睛刹那就出现了前所未有的明亮光芒，更是在看清了四周后，失声惊呼：“魅族！天啊，居然是魅族！居然都是魅后，还有这里的气息，这是道元的气息！”这鬼脸整个人似在这一瞬激动起来，双眼的光芒强烈无比。老子已经很久没有尝到魅族的滋味了。老鬼神情亢奋，激动中根本就不需要白小纯吩咐，好似饿狼一般，瞬间就扑向距离他最近的一个魅后，口中更有兴奋的怪叫。这一幕让白小纯愣了，更是让天空中的童子看呆了。第1132集突变。白小纯本是没有办法之下想到了的，姑且一试的以毒攻毒。尽管他这么做是有一些依据与考虑，更有其身为天品炼魂师对于魂的了解。毕竟当初炼火时，他就看到过太多的魂相互吞噬的一幕幕，可终究还是心中并非把握十足。眼下看到那鬼脸激动的神情，听到其兴奋的怪叫，白小纯眨了眨眼，松了口气的同时，也忽然对于那些魅魂有了一些同情。这可是饿了怕是足有几万年的老鬼啊！与此同时，此刻在这关卡内，随着鬼脸振奋激动、嗷嗷大叫的扑去，立刻这里那些原本妖艳中翩翩起舞的所有魅魂，一个个目光闪动，竟没有丝毫闪躲，反倒主动靠近，很快的就将鬼脸簇拥在内。于白小纯的目瞪口呆下，也不知是鬼脸主动，还是那些魅魂主动。总之，这么一大群魂就冲向了远处的雾气内，模糊不清，看不清晰，可却有阵阵兴奋的怪叫，不断的在这里回荡开来，听得白小纯这里也都惊疑不定起来。这老鬼到底行不行啊？白小纯方才还同情那些魅魂，此刻又有些迟疑了。可此刻随着那些魅魂的离去，虽引动灵魂的波动少了一些，可还是存在。白小纯心知肚明自己此刻的状态，万万不能靠近雾气，于是一咬牙，盘膝坐下后，不去管外面的事情，全力打坐。白小纯可以不管，但那气灵化作的童子却是焦急起来，他一晃之下就进入了雾气内，然后就没出来了。直至过去了整整10个时辰，鬼脸第一个飘了出来，一脸的得意，一身的抖擞，甚至修为都肉眼可见的恢复了不少。此刻归来，看了看在那里打坐的白小纯，虽觉得自己如今恢复了一些，可白小纯在他心里已经留下了不可磨灭的阴影。这老鬼迟疑了一下，嘀咕了几句后，没敢打扰白小纯，一晃就消失在了白小纯的储物袋内。随后出来的则是那位气灵化作的童子，他已经是失魂落魄了，一脸的无法置信，一脸的不可思议，看向白小纯的储物袋时，甚至都带着骇然。天哪，这片星空里怎么会出现这样的魂童子？似乎经历了什么不可想象的打击，半晌都没有恢复过来。实在是他在雾气内看到的一切，让他觉得整个人都不好了。可就在这时，忽然的，原本已经进入白小纯储物袋内的鬼脸，突然间又飘了出来。不行，我还要再去吸一吸。这老鬼似又起了心思，此刻舔着嘴唇，呼啸间又要冲向雾气内。可这一次，气灵童子猛地一个机灵，有种要哭出来的感觉。他觉得这里对别人来说或许是红粉地狱，可对于这老鬼而言，却仿佛是圣地一般。他很担心，若是让这老鬼再进去一次，怕是这一关就彻底的毁了，甚至主宰残留在这里的那一丝生死道源都会被吸走。该死的白小纯，无耻的作弊者！你的身边跟随的，果然也都是与你一样的无耻之人。童子咬牙切齿，但又无可奈何，只能选择让白小纯通过这一关。掐诀一指，顿时此关雾气瞬间模糊，四周也都有传送之光刹那出现，似连一息都等不了。
刹那间，传送开启，将白小纯以及此刻正要进入雾气内的老鬼直接就传了出去。不要啊！我还没恢复，刚一出现在山谷上，老鬼那里就一愣，随后惨叫一声，内心深处升起无限的不舍，想要重新进入之前的关卡，可却怎么也进不去了。至于白小纯，在被传送出来后，随着那引动灵魂的波动消失，他体内的火热也都顷刻间散去。睁开眼睛时，他看到自己居然出来了，更是察觉方才的关卡竟然度过了，又看到老鬼那恋恋不舍的抓狂，这一切让白小纯诧异中更有惊喜。哈哈，果然我是人好够纯洁，做事情就顺利啊！再加上我的天才，想到了以毒攻毒之法，这么难的一关都被我轻松度过。白小纯顿时抖了起来，看向那哭丧着脸的老鬼时，也都觉得对方可爱了不少。右手抬起一抓，任凭这老鬼如何的不情愿，可因奴印再深，也都没有办法，只能被白小纯一把抓住，重新扔到了北脉大剑内。精神抖擞中，白小纯考虑了一下，推测出气灵此刻没有沉睡，那么在这个时候的闯关危险太高。白小纯四下看了看，他觉得那个气灵一定在观察自己，于是咳嗽一声，喊了一句：“小气灵，辛苦了呀！不过你的抵抗是没有用的，你就等着伟大的白爷爷将你彻底征服吧。”白小纯得意的大吼后，身体一晃，趾高气扬地离开了残扇。在他走后，残扇上气灵化作的童子身影显露，他表情扭曲，目中狰狞，整个人已经气急败坏，显然是被白小纯方才的话语直接刺激到了。无耻的作弊者，我绝对不会让你通过的！我发誓，下一次我一定要弄死你，弄死你，弄死你！整个残扇都在回荡着童子的怒吼，可见他此刻的心中怒海已经是翻滚滔天了。实在是白小纯这里让他太多次的失败，这让气灵已经偏执的近乎抓狂。此刻眼珠子通红，脑海不断的思索后面的关卡，想要让白小纯好看。而此刻，在白小纯度过了关卡，回到云海州的过程中，在这圣皇朝第二仙域内，在其北部与云海州接壤的玄贝州中，这属于邪皇朝的领域内，靠近云海州的地方存在了一个郡城，此郡名为玄九郡。玄贝州共有15郡，其中有3个郡都与云海州接壤，算是处于边境中。此时天色已是黄昏，原本应该熙熙攘攘、很是热闹的玄九郡，如今却是一片死寂，仿佛这整个郡内的所有生命都没有了气息一样。无论是凶兽还是修士，都鸦雀无声。不仅仅是这样，与此同时，在这整个玄九郡内弥漫了大量的蜘蛛网，这些蜘蛛网密密麻麻，甚至将此地的出入口都封死了大半，就连神通术法也都无法将其碎裂太多，往往眨眼间就有更多的蜘蛛网出现。此刻，在这玄九郡东北角，有2个老者站在那里，半神修为散开，可神色却凝重无比。此地蛛网在3天前开始出现，只用了数日的时间就扩散了整个郡，如今只有这里还没有被彻底封死，里面必然凶险，没有任何人走出，更没有任何消息传出。陈兄，我们真的要进去吗？天尊有命，怎么也要去看看究竟。想来只要我们不深入，且只停留半个时辰，找到一些线索就离开，应该无大碍。2人低声谈论后，相互看了看，都深吸口气，身体一晃，一前一后，相互警惕中，顺着前方的入口踏入玄九郡内。时间流逝，半个时辰过去，那2位半神强者就好似泥牛入海，没有掀起半点浪花，更没有传出任何术法的波动与声响。无声无息间，又过去了几个时辰，此地的蜘蛛网在那不断的蔓延下，已经将此地这唯一的缺口肉眼可见的填补上，形成了一道正在快速缩小的裂缝。眼看着裂缝就要完全愈合，突然的，从那裂缝内猛地就伸出了一个头颅。这头颅赫然是方才2老中的一人，他的目中带着无比的骇恐，口中发出强烈的嘶吼。天尊救命！他似乎要挣扎的冲出来，可眨眼间，他的身体好似在蜘蛛网后被人抓住，猛地一拽之下，直接就被重新的拽了回去。不，随着消失，老者凄厉的惨叫回旋四方，而裂缝也终于彻底连接，斩断了老者的余生。整个玄九郡远远看去，浑然一体，被那无数的蜘蛛网包裹成了一个巨大的网蛹。第1133集，玄九危机。随着网蛹的形成，一股诡异的气息似一下子就从玄九郡内扩散出来，形成了灰色的雾气，在这8方弥漫。原本玄九郡的事情已经引起了公孙婉的注意，可因他修炼在关键时刻，所以才安排了2位半神去查看。可当这2个半神没有归来时，公孙婉立刻就意识到玄九郡的问题似乎比他想象的还要严重不少。与此同时，在云海州内，大天师与巨鬼王等人也都察觉到了边界处玄贝州的玄九郡出了问题，尤其是那灰色雾气的扩散已经到了云海州中，而这雾气蕴含了一些修士无法理解之力，所过之处，大地竟一样成为了灰色，甚至开始干裂，一些来不及闪躲被雾气覆盖的生命都全部消失，即便是地面上的那些植被也都如此，挺拔的山峰一样在雾气内急速的成为了飞灰。这一幕
顿时就让云海州高度警惕。大天师更是亲自到了边界观察，越看越是心惊。在与巨鬼王等人研究后，他们得到了一个结论：若是这雾气无法被控制，那么最多半个月，这雾气将覆盖整个云海州。此事太大，关乎云海州根基，尤其是如今的云海州处于高速的发展过程中，一切都具备了雏形。若是被毁，则所有努力付之东流。也正是在这个时候，白小纯从残扇上归来。他每次回来都会神识散开，告知大天师与巨鬼王，而二人也都知道白小纯身上有其秘密，似乎经常凭空的消失。但二人谁也没有去问询。此刻在感受到白小纯的神识后，大天师与巨鬼王立刻神色肃然地找到了白小纯，将关于雾气与玄九郡的诡异全部告知一番。一郡之地被蜘蛛网覆盖，有雾气扩散，所过之处生命消失。白小纯听到后也神色一变，知道此事非同小可。他第一个反应就是立刻上报圣皇城，可一来一去，但凡有丝毫的耽搁，怕是云海州就会出现问题。白小纯深吸口气，立刻将此事上报的同时，哪怕他心底觉得此事凶险，可也只能硬着头皮蓦然飞出。大天师与巨鬼王等人跟随在后，众人展开全速，来到了靠近边界的位置。那片雾气的边缘时，看着眼前磅礴的灰色雾气，白小纯也心神一震。这是什么玩意？白小纯暗骂一声，他注意到了雾气的移动，这移动的速度丝毫不慢，堪比一个天人全力疾驰，而他的神识居然在这雾气内受阻，散开并非很远。若是换了在通天世界，白小纯必定第一时间避开这种危险的事情，以他的性格，自然是少接触为好。可如今云海州内，他身为第一强者，更是天尊修为，他知道自己不能避开。此刻内心虽纠结，可却狠狠咬牙下。白小纯安排大天师等人退后，自己这里全身修为运转，弥漫全身，这才尝试进入雾气内查看究竟。巨鬼王心头焦急，有心劝说白小纯不要冒险，可如今雾气的扩散危及云海州，他与大天师都彼此心头担忧。不会有事，天尊一向谨慎，且以他的修为，也不会遇到生死危机。大天师低声开口，巨鬼王叹了口气，只能点头。在这众人一边后退一边等待中，雾气内，白小纯在踏入后，他立刻察觉四周传来阵阵粘稠之感，好似这里成为了海水一般，就连速度也都缓慢了不少，好似有来自四面八方的威压，无时无刻不在挤压而来。不过让白小纯松了口气的是他的天尊修为，如同海浪中的磐石一般，任凭这四周的雾气如何挤压，也都无法撼动丝毫。这就让白小纯有了底气，速度加快，渐渐到了云海州边界，迈步间靠近了这一切的原点所在的玄九郡。远远看去，雾气朦胧中，玄九郡那如同巨大的王俑一般的样子，很是震动心神。尤其是这里散发出那种仿佛邪恶到了极致的气息，让白小纯的全身都不适应。该死的，这里到底怎么了？白小纯心惊肉跳，小心地逐渐靠近玄九郡，看着那密不透风、不知道有多厚的蜘蛛网，他有种强烈的不安之感，没有轻举妄动，而是绕着蜘蛛网不断地观察起来。时间流逝，直至过去了3个时辰，白小纯走了近乎一大圈，也都没有看到丝毫缺口。他沉吟中，目光一闪，想要尝试出手，看看这蜘蛛网的防护程度。可就在这时，白小纯忽然神色一动，蓦然转头看向远处雾气。雾气内渐渐有一个女子的妙曼身影，似也察觉到了白小纯，正急速而来。随着靠近，白小纯已然认出了对方的身份，公孙婉儿。白小纯低声开口：“白小纯。”来人正是公孙婉儿。他快走几步，到了白小纯面前时，二人只是目光对望一下，就立刻知道了彼此到这里的目的都是因这玄九郡的蜘蛛网。此地雾气扩散速度堪比天人，且蕴含了腐蚀之意。不过很奇怪的是，这腐蚀中还带着生机的抽取，同时又蕴含了某种传送，但偏偏这传送似有灵智在内操控挑选，并非传送所有。同时整个大网浑然一体，没有丝毫缺口。我虽没有出手尝试，但也能判断出，任何一个位置的神通落下，都会引起整个大网的波动，除非是能瞬间穿透，否则的话，怕是要耗费许久才可。此地诡异，公孙婉的到来让白小纯这里也松了口气。此刻没有时间去叙旧，他立刻就开口，将自己这一路上的收获告诉了公孙婉。公孙婉沉默半晌，思索了白小纯的话语后，与自己的判断重叠，也说出了一些白小纯所不知道的线索。2天前，我曾安排2位半神，那时这里因还不是一体，存在了缺口，可他们来到这里后消失了。另外，此地散出的雾气速度并非始终不变，根据我的判断，雾气的速度会在3天后达到堪比半神的程度，甚至这似乎也并非极限。公孙婉声音低沉，他的话语让白小纯内心再次一惊。二人相互看了看，也都明白此时若等邪皇朝或是圣皇朝来人，时间上根本就来不及。摆在他们面前的只有一条路，那就是进去解决此劫，没有别的选择了。白小纯只能一咬牙。公孙婉也目中露出坚定，
他若是自己一人，或许还不会如此冒险。可二人都是天尊，那么从某种程度上说，这永恒仙域内没有什么地方不可去。有了决断，白小纯与公孙婉简单商议后，二人立刻就同时出手。天尊修为爆发的同时，更有神通幻化，轰鸣间一起轰在了前方蜘蛛网的同一个位置上。随着巨响传开，四周的雾气猛地翻滚，这网涌也都震颤，形成了波纹，扩散四方，似要抵抗来自白小纯与公孙婉的联手。可这里形成的时间毕竟太短，白小纯与公孙婉都是天尊，神通又犀利无比，哪怕一个人无法撼动此网，可联手之下，顿时这网涌在震动中就直接被轰开了一个缺口。随着缺口的出现，大量的灰色雾气直接就从里面扩散出来，而缺口边缘的位置，蜘蛛网也在快速的愈合。走！公孙婉身体一晃，直接就冲入缺口内。白小纯压下内心的不安，硬着头皮随之踏入。第1134集诡异村庄。几乎在白小纯与公孙婉顺着撕开的蜘蛛网缺口进去后，也就是10多个呼吸的时间，那缺口四周的蜘蛛网就肉眼可见的急速愈合，直至再次浑然一体，看不出丝毫曾经被撕开的痕迹。而随着愈合，仿佛也将玄九郡与外界再次斩断了所有的联系。这个决定更是获得了所有黑丹一族族人的认同，他们迫不及待地表达了自己的想法后，很快的，整个黑丹一族，哪怕是那些奄奄一息的族人，也都挣扎着嘶喊出来：“让他走，我们惹不起他。”让他赶快离开，让他走吧，只要他肯走，一切条件都答应。这片世界是残扇上那位仙界的主宰遗留的生死道源演化出来，某种程度上，此地的黑丹一族，他们就是这世界的意志，而他们的念头一旦联